独立寒秋，湘江北去，橘子洲头。它是一座有着近3000年历史的楚汉名城，有曲甲之乡、潇湘诸寺之称，它还有一个浪漫别称新城。请在地图上圈出这座城市。开始。好，许清亮。告诉我，你心目中想的这个城市是长沙。哦，来吧，看看地图上这座城市的准确位置。正确，长沙，加一分。